家人平安。我们今天晚上继续来做一个小的分享，就是从使徒这个词来去看圣经论。那诸位弟兄姊妹，我之前和大家分享过使徒，引用中马田的著作提到说，使徒它有几个特点，不是说所有人都能够作为使徒的。其中的一些重点呢，提到使徒与圣经之间的关系。其实初代教会来去确定一本书信或者一封书信或者一卷书，它是否能够作为圣经的启示。最重要的是看它是否能够这个上诉于一位使徒，要么是使徒所写的，要么是使徒所认可的人。比如说，我们知道保罗的书信，它是出自保罗的手，所以呢，拥有权威，是自带的权威，不需要教会去认可。那另外呢，他这个保罗的同工路加，他的书信，路加虽然不是使徒，但是保罗是使徒，路加是保罗的同工，所以呢，这个路加福音以及使徒行传，我们都认可他。那诸位弟兄姊妹，使徒这个词，有另外一种说法呢，特别是我最近有观看这个大卫鲍森他的一系列的这个新约的纵览。他讲整本圣经的背景，讲整本圣经的历史，讲的是非常棒的。可是呢，他的神学是比较混乱的，我不得不对此做一些批判。他提到说他把使徒分为5类。他是根据使徒这个词原文，也就是说这个apostolos 就是这个词 apostolos。他说原文里边呢，这个词有5种意思。那第一重意思是指的什么呢？就是耶稣基督。我之前和大家分享过，你们当思念为那使者为大祭司的耶稣。那个使者的意思就是 apostolos， 就是用的这样一个词。那它就是使者，就是使徒的意思。那第二重呢，是指的那12位使徒 apostolos。那英文圣经中经常会用 the 12来去代替使徒，所以我们不稀奇它在 NIV 圣经中，这个 apostle 这个词呢出现了一共85次，或者分散于85节圣经当中，而和合本圣经呢是99处圣经。那因为许多时候英文是用 the 12来去代替使徒。诸位弟兄姊妹，他说的第3类使徒呢，就是保罗。这是一个特殊的使徒，他是在耶稣基督离世归父，而且复活升天之后，然后再次选召的使徒。这是他说的第3类使徒，特殊的只有一个是保罗。第4类的使徒呢，就是教会来去差派一些人，打发一些人出去传福音，建立教会。这些人他也称之为使徒。还有第5类的使徒呢，就是以腓立比教会的以巴弗提，他去因为保罗当日被囚禁，他就来到罗马。这个受腓立比人的差派，一方面给保罗钱财，另外一方面来去服侍保罗，但是他的身体却患了很大的疾病几乎要死。后来呢，上帝医治了这样一个以巴弗提，保罗就打发以巴弗提去带着腓立比书去到腓立比这个地方，要借着以巴弗提这个人还有他的书信去安慰腓立比人。所以说他提到使徒有5种，我再说一遍：第一是耶稣基督，第2是12使徒，第3是使徒保罗，第4是教会差派一些人出去传福音，建立教会，其中包含着保罗和巴拿巴。然后第5类呢，他提到这个以巴弗提。他这个说法有没有问题呢？他这个说法大有问题。首先，如果就字义而言，他的说法是没有问题的，也的确是这样一个词 apostolos 这样一个词，就是使徒 apostle 这个词的希腊文原文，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我们要知道这里所指的使徒呢，你看的第5节说，我们从他受了恩惠并使徒的职分。那这个使徒的职分呢，他用的就不是 apostolos， 他用的是这个同样的词根，他用的是apostole 是个阳声的这样一个声调 apostole， 用的是使徒的职分。也就是说呢，apostolos 这个词
是的，就这个词本身而言，它用的希腊这个词指的是，比如说一个出海的军队，那这个整个军队就叫做 apostolos，而这个也包含着他的一个长官或者他的指挥官，也叫做 apostolos。那你就这个层面来去说是没问题的，但是你也必须明白一件事情：圣经引用希腊文它的一些词，往往赋予它一些新的含义。你比如说，我们提到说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个道呢，它在希腊文里边我们都知道叫 logos。那今天说心理学物理学、地理学都说 philology、theology 等等科学都会加个 logy。logy 呢是事物的理，也就是科学。什么叫做科学？就是分科而学。而分科而学呢，通常对科学的定义，下一个定义就是什么呢？来去探索、发现事物之间的规律。那他称这个规律为道，但是这个是不足够的。那太初有道的道是不是这个 logos？ 是不是希腊文所说的道呢？不是，或者说不全是。我们相信这个道是左右宇宙一切的规律，是的。但是这个道更是有位格的，这个道就是三位一体神中间的第二位。那第二位格就是圣子的道，就是耶稣基督道，是有位格的道。不像说只是一种规律，错了，它是有位格的。可见圣经使用希腊文的一个词，会赋予它一个全新的含义。所以你要讲这个 apostolos， 你说这个词我们看到了，他们打发以巴弗提去见保罗，所以打发这个词本身就是用的 apostolos。你说的不错，但是在别处圣经特别赋予这个使徒一种非常的含义，其中最大的不同不在乎使徒行神迹，最大的不同来在乎使徒们所说的话，使徒们所蒙圣灵启示所写下来的文字，具有一种圣经，就是圣经是神所启示的，就是圣经后面形成了圣经的本身。所以诸位弟兄姊妹，我不愿意我们今天再随便说今天还有这样的使徒，明天还有那样的使徒，有些人互相封使徒你是中国的使徒，你是印度的使徒，这些说法都是去恭维这些人的。你比如说他们会称这个这个李文斯顿 Livingstone 称他为非洲的使徒，那又会称这克里威廉为印度的使徒，那又会称许许多多的人。这个说法如果他们当事人还活着，他们一定会拒绝这样的称呼，因为他们知道自己的不配。还有一些人，这个特别是一些神秘主义，喜欢讲这些情感的经历，讲个人的属灵的追求到一个高度。有人会推崇盖恩夫人，说盖恩夫人的属灵的经历、属灵的程度、属灵的生命已经超越了使徒。这种说法是亵渎的，因为我们分明看到圣灵所启示使徒他们的作品可以来去最后形成了圣经。他们的作品不都成为新约的正典，因为我们提到说保罗写给哥林多的书信有3封，甚至有的时候有4封。但是今天我们只看到的哥林多前书和后书，至少有一点，使徒们所写作的书信有资格被列为新约的正典。盖恩夫人她写的馨香的没药是永远不可能的，而且她馨香没药许多地方是背乎圣经的，高举人的传统，不要圣经。那这恰恰是今天中国教会所面临一个很难、一个很让人痛心的一个事实。大家所追求的是祷告蒙应允，来追求的是信耶稣多子多福，有困难一祷告得着解决，但是却从来不愿意自己甘心受苦，不愿意背起十字架跟主走。你的主在世上被人瞧不起，被人辱骂，因着爱的缘故，因着十字架缘故，因着要遵行天父旨意的缘故，被人弃绝。但是今天许多基督徒常想着如何做一个骑墙派，做一个墙头草，两面都要得着，又拿世界的，又要去追求耶稣基督，又爱着世界，又要爱父。那这样的人，圣经说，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边了。
这是不可能取得一个所谓的一个平衡，这是我们必须去知道的。那诸位弟兄姊妹，我们接下来会因着这个使徒，我们必须进一步去讲解，因为这个非常重要。我们会借着改革宗所编撰的历代教会信条精选，我们要特别去讲一下威敏斯特公认信条，或者是威敏斯特信仰告白，讲一下它的第一章圣经论。那一共有10点，我们一点一点来去分享。第一，虽然天然之光 light of nature 就是理性之光，或者说是人的理性或者人的聪明和人的智慧有不同的翻译。虽然天然之光创造护理之功能够彰显神善良智慧全能，叫人无可推诿，但仍不足以使人认识神及其旨意到能够得救的程度。也就是说呀，这些像中国的老子啊，这些人他一看到这个水，坐在水边说，看到说水善利万物而不争，处众人之所恶，故几于道。人往高处走，对不对？但是水呢，它是往下处流，它善利万物而不争，就是它帮助了这个万物的运作生长，但是它不和万物去争竞，它只管默默的往下流，但是造就了很多人，所以呢，它可以近乎道，称它为近乎道。我们想到耶稣基督好像也是这样的谦卑，与人无伤。有一诗歌叫温柔谦和的主耶稣，又说人非下到幽谷，不能够见你的荣美。那这首诗歌也写得非常的棒的。那同样我们可以看出好像有相似的部分，但是呢，老子所说的道严格来说是无位格的。老子说什么呢？说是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圣人不仁，以百姓为刍狗。提到说这个天地这个道啊，和圣人呢是一样的，他们都把百姓当做刍狗。何为刍狗？就是用稻草，就是用草扎成的一个狗。那也就是说，天呢看人呢，就像看这个稻草扎成的狗，稻草人一样。也就是说，对此是没有感情的。毛泽东在他那首诗歌也写得非常好，说天若有情天亦老。言外之意就是天是没有感情的它是有这样一个背景所以说他的道。道德经里面的道不是我们所信的道，但是我们会发现它有一点好东西好像是正确的，所以在这个威敏斯特公认信条里面说的很好，虽然这些天人之光能够叫人无可推诿，就是人会意识到有神，但是呢，这个不能够带人到一个得救的地步，因为这里面还有许多扭曲。他说，所以神乐意多次多方将自己启示给他的教会，并向教会宣布他的旨意。之后，为了更加保守传扬真理，更加坚立并安慰教会，去抵挡肉体的败坏、撒旦与世界的邪恶，神就是他的启示被全部记载下来。因此，圣经是绝对必要的，因为神先启示他的旨意给他的百姓的方法，如今已经不再使用了。这里提到有几个重点，第一，就是说呢，神为了帮助我们更深的认识他，所以圣经是必须的。我们对神的认识，如果不借助圣经是模糊不清的。我们借助圣经可以对神有清晰的认识，虽然我们的认知是有限的，我们不能够像神对于他自己的认知是那种透支的，他对自己的认知是无限量的。他的认识论是基于他自己对自己的认识，我们的认识论，我们怎么知道这个东西是真理？我们的认识论更多是通过对比，比如归纳、总结采取这样一个科学或者一个试验主义的一个方法，得出来一些真理，对不对？这是我们所用的一些方法。比如说，来，你去试证明一下两点之间直线最短。那你不需要证明，这是公理，因为经过了无数的考验，这个还是颠扑不破的道理，所以我们对比总结之后，认为这是公理，无需证明。但实际上，它是有局限的，这是我们不进一步过多去讲。但圣经是绝对的权威，神对自己的认知和我们对自己的认知的方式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为了让我们对他正确的认知，所以呢，他就去这个启示。圣灵启示这些40位作者，他们写下了圣经，所以呢，圣经是绝对必要的。而且他又提到一点，神先前用来去启示
显示他的旨意给他百姓的方法，比如他亲自向亚伯拉罕显现，亲自向雅各、以撒等人显现，这种方法再也不会使用了。这是我们必须要有的一个观念。你们说今天神会不会再启示一个人？不会了。如果一个人说神启示我，许多人今天这样自称，神启示我，神对我说，神对教会说，那你敢不敢把神对你说的话，你来写到启示录那22章，写到它后边？你敢不敢这样做？你说我不敢，因为圣经上说了，这个谁要在这启示录上再加上什么，神必要把这书上所预言的这些灾祸必加在他身上。你说我不敢，既然你不敢，你为什么动不动的神启示我，圣灵启示我？然后呢，你又说神启示教会，神启示我们，你乱用启示，是足以证明你不懂得何为启示。启示已经完结了，这个观念非常的重要，因为这里说的很清楚了，神先前启示他旨意给他百姓的方法，如今已经不再使用了。我再说第二点，所谓圣经或说记载下来的圣言，包括新约全书及旧约39卷，新约27卷，这些书都是神所默示的，要作为信仰与生活的准则。天主教是在旧约又加了7卷伪经或者旁经，也叫做次经。那这个东正教就加的更多了。这是我们所说的圣经啊，要作为信仰生活的准则。所以改革宗在后来呢，他们出了一个非常经典的一个作品，就是芝加哥圣经无误宣言。其实不只是改革宗，当时呢主流的相信圣经无误的这些教会领袖们一起在芝加哥呢，他们有几天的讨论，然后写下了芝加哥圣经无误宣言。他们称圣经是无误而且无谬的。无误的意思就是没有错误，无谬的意思就是圣经可以作为我们信仰与生活的最高准则与绝对权威。这恰恰就是第二条所说的，要作为信仰与生活的准则。我们来看3，通称为旁经的各卷书，既不是出于神的默示，也不属于圣经正典，所以在神的教会中没有权威，至多能够当作是人的作品来对待或使用。这就是对天主教或者东正教的一些旁经和次经加以批判。我们来看4，圣经的权威理当被信服，这权威不在乎任何人或教会的见证，乃完全在乎神，他就是真理的本身。神既是圣经的作者，我们应当接受圣经，因为圣经就是神的话。这里说得很清楚了，圣经它自身带着绝对的权威，它不需要说这个东西经过教会的认证之后才成为绝对的权威。教会的认证是圣灵印证之后，教会是辅助的，教会不具有这种绝对的权威。圣经自身带着绝对权威，因为它是神的话，圣灵然后就在教会心中做工，让教会看出哪些是神所要用来造就他的教会的。这样教会就是确定是哪些正点。但是教会确定正点，只不过圣灵感动教会去做这样的事工，不意味着说这个权柄在乎教会，乃是圣经自带权威，这是我们反复要提到的。我们来看5，我们可能会因为教会的见证而受到感动与影响，因而高举圣经，敬重圣经，对圣经属天的性质、教义的功效、文体的庄严、各部的一致，整体的要旨，将一切荣耀归给神，对于人类唯一得救之道的完整彰显和其他许多无比卓越、全然完美之处，都足以证明圣经本身就是神的话。下面重点来了，虽然如此，最让我们完全确信圣经是无谬的真理，有属神的权威的原因，乃是由于圣灵在我们里边动工，圣灵借着且伴随着神的话在我们心中做见证。那诸位弟兄姊妹，教会高举圣经是教会当尽的本分，但这不是教会权威的来源，也不是圣经获得权威的来源。圣经获得权威最重要，让我们最可信的是圣灵在我们里边做工，圣灵与圣经是同作见证的，或者说是圣灵来去见证圣经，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今天再有人宣讲新的启示，但是这启示却背乎圣经，超过圣经，越过圣经，
经，那感觉圣经不够清楚，有了他的见证才更清楚。这等人所说的话是亵渎神的，因为这里已经说得非常的清楚，圣灵是借着且伴随着神的话在我们心中做见证。你说会不会圣灵来去感动一个人做一些事情是圣经所没有记载的？我承认会，特别是当一些回教徒他们信耶稣，有许多非常神奇的见证，就是他做异梦，然后梦中告诉他说你要去信基督教那位神，那他才去被开启。但是我们同时要说的是，即使在这种非常极端的情况下，圣灵在那个人梦中所启示的，或者说最好我们用见证的，最好用光照的这样一个说法，在梦中光照这个人的这一切，他绝对不可能背乎圣经。如果背乎圣经，那么这个灵一定是邪灵，因为圣灵与圣经同作见证，这样的观念非常的重要。我们来看下一点，第6点，神全备的旨意包括神自己的荣耀、人的得救、信仰与生活一切的知识，若不是明明记载在圣经里，就都是已经从圣经引申出来，而且正当必要的结论。所以无论在任何时刻，不论是假借圣灵新的启示，或是凭人的传统，都不可加添圣经的内容。然而我们必须承认，为了明白圣经中所启示的得救之道，上帝的灵在我们内心的光照是必须的。某些关于敬拜神、教会治理的处境与人类一般处事为人有相通之处，这是我们要按照圣经的总规则，这是我们随时随刻要遵守的，凭着人的天然之光，以基督徒的慎思明辨来安排。也就是教会为了帮助他的信徒，造就他的信徒，会制定一些规条，这些规条帮助教会更加好的去明白圣经的真道。特别是比如说我们举例说，你像这个使徒信经，使徒信经它不是圣经的本身出来的，但是它是根据圣经的这些总的一个原则、总的一个规则总结出来的，帮助我们建立信仰，抵挡异端。所以使徒信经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然而即使如此，使徒信经的高度也不会越过圣经。使徒信经的权威来自于圣经，如果使徒信经被我们发现了有哪一点不合圣经，我们宁肯废掉使徒信经。但问题是，往往背乎使徒信经的，认为信经有问题的，多是异端。教会历来都发现了哪些人在使徒信经，或者在教会的4大信条，包括加克顿信经，包括亚他拿修信经，包括这个尼西亚信经，加上使徒信经4大信经，在这些信经上谁出了问题，往往就被定为异端。这是教会历史中可以给我们看来的。但是我们要不要去制定一些好的一些教会的章程，制定一些有利于我们的一些规则，或者一些经验，或者一些规条，这样说并不过分，只要它是合乎圣经的。可不可以如此呢？可以，而且教会有责任帮助信徒更加正确，更加来去敬虔的过一个生活。这是第6点。第7，圣经的内容并非每处都同样清楚，也并非对所有人都是同样的明白。但凡有关得救所必须知道的、必须相信、必须遵守的事，都已经在圣经的某些章节中解释得非常清楚明白了。不但是有学问的人，就是无学问的人，只要用正常的方法去读，就能够得到充分的了解。有的时候圣经不需要特别用深奥的道理去解释，有些经文它是写的非常的清楚的。你比如说他说人若不爱我胜于爱自己的父母兄弟姐妹这个妻子，就不配做我的这个门徒。那许多人会用各种各样的办法去解释，但问题就是那里，圣经就是说的很清楚，爱我不胜于爱，它原文用的是恨，翻译作爱我不胜于爱，这个翻译是没有问题的。但有人说这样的目的其实是来去让我们更加的去爱神，这个说法是不足够的。爱我不胜于爱，也就是要把耶稣基督放在第一位，这不意味着说我们要不爱自己的妻子，相反，我们要用耶稣基督爱加倍的爱妻子，但是不能够把任何事情放在上帝的事情之上，任何人任何事都不可以。诸位弟兄姊妹，这是第7点。我们来看第8点，旧约是用希伯来文写成的，这是
古时神选民的母语。新约是用希腊文写成的。刚才我们给大家看的这个apostolos 这个词呢，也是就是希腊语。那诸位弟兄姊妹，但是当时呢，各国所通的语言都是受神直接的漠视，而且经过历世历代神以独特的方式看顾护理之下，保持其纯正，所以是正确的。因此，一切信仰上的争议，教会最后都要以圣经为最高依据。但因神的百姓并不都通晓圣经的原文，可是他们都有权利，也有兴趣去阅读圣经，而且神吩咐他们要以敬畏神的态度去诵读和考察圣经。所以凡圣经所到之处，都应当翻译为当地通行的语言，使神的话可以丰丰富富的存在众人心里，使他们可以用神所喜悦的方式敬拜他，并可以因圣经所生的忍耐和安慰得着盼望。圣经今天还需不需要重新翻译呢？需要。需不需要来去重新再写呢？不需要，因为圣经的原文启示已经终结了。那诸位弟兄，为什么需要重新翻译呢？你比如我们常讲因信称义，因信称义是 through faith we justify， 或者 we justify through faith， 就是我们借着信，我们通过信是 through， 我们借着信通过信被称义，而不是因为我们的信。因为圣经说得很清楚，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这不是出于自己，免得有人自夸，也不是出于行为，乃是神的恩典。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是本乎恩，本乎天上神来的恩典，也借着我们的信，是借着，不是因为我们的信。这已经说得很清楚了。那诸位弟兄姊妹，圣经不需要重新写，需要更好的翻译的一本，更加完美的一本。那也需要去照顾弟兄姊妹对于中文和合本圣经的权威的尊重，同时也需要重新去读圣经，不需要重写，但是圣经需要重新去读。但是我要再说一部分呢，不是每个人都有能力或者说都有机会去了解圣经的原文圣经，但是如果想建立正确的教义，来去帮助教会构建一个自己的章程或者是自己的神学架构，就必须对于圣经的原文有一定的了解。那这是必须的，因为中文圣经呢，许多人来去讲到呢，喜欢从圣经一检索，一搜索中文2个字，搜索中文几个字，搜索出来经文，它都完完全全用在这个用在他的讲章里边。你比如说，他要强调说，我们今天要走一个生命的道，用生命去见证我们所信的道，要走在生命的道路上，所以他就搜生命的道或者生命之道这几个字，一搜搜见约翰一书了，说论到起初原有的生命之道。那他的讲道里面，他就直接把这些经文引用过来，他说你看我们今天要走在这条生命之道上，那个生命之道这个道呢，它是 word， 它不是 way， 不是一个道路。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的那个道，和生命之道的那个道是不是一个道？一个是 word， 一个是 way。所以你懂英文的话，你就可以看出它里边这样做是非常愚昧的。但是他通过中文搜索，他说耶稣道路嘛，他就搜道。我明白了，太初有道，还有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一个道。此道非彼道。诸位弟兄姊妹，我们必须对原文至少也得对英文多参照几个版本，才能够讲教义类的东西，特别是要抠准圣经原文的意思呢，就必须多参考几个版本，这是必须的。那诸位弟兄姊妹，我们再讲第9点，解释圣经有一个绝对无误的法则，就是以经解经 ，the scripture itself， 或者圣经的自我，这样一个翻译。所以当我们对任何一处圣经有真实完整的意义有疑问的时候，就当考察圣经中其他比较清楚的经文，帮助来去明白这些真意。那每一处圣经，他这提到每一处圣经只有一个意思，而非多重含义。我再说，基督教不是1000个赌者有1000个哈姆雷特，那个背后所反映的是存在主义，反映的是什么呢？你愿意怎么去理解？
你就可以怎么理解？他提到作者已经死了，文本已经死了，只剩下这个文本的本身。任何人写完这本书，他再也对这个书没有权利了。那这本书已经结束了，作者没有解释的权利。任何人，你看出来什么就是什么，你觉得什么就是什么，你感觉好就好。他这是一种深深的这种人文主义，深深的这种存在主义的思潮。但这个不合乎圣经，圣经美术只有一个意思，而非多重含义。所以我不建议我们读圣经的时候随随便便的发亮光。那你一定要有圣经的原则。近代他们归纳出来的一些释经学的原则就是上下文、体裁、背景、见其明、一贯要清。那我今天没有更多时间来和大家解释。唐崇荣牧师呢会在已经解经上面提出一个总原则解经。其实总原则解经已经解经，你记得吗？用清楚的经文去解释不清楚的经文。但总原则解经在这个基础上说，整本圣经有一个什么样的教导，用整本圣经的教导来去解释某一处的经文。这样一个观念是非常好的。所以你在去总原则解经之前，你必须先去对整本圣经讲什么有一个系统的了解。正如加尔文他在来去写这个释经学，他写了65卷释经的书之前，他先写了《基督教要义》这本书，类似于一个系统神学。先有系统神学，然后再开始每一段的解经。这个观念是非常重要的，这是改革宗所给我们带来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神学架构。所以我愿意许多弟兄姊妹因为许多弟兄姊妹我看到他发问的一些问题，经常会问一些问题，问这些琐碎的一些细节的问题，我深深的遗憾，他所问的问题圣经本身没有给出明确答案的，但整本圣经又给出一个原则，他就不懂这个原则。当我给他解释一处一处经文告诉他的时候，他会拿出另外一些经文来去反驳。但是我说这个时候你读的太少，你学的太少，但你想的太多。这个时候我建议你一定要去学这些系统的神学，所以整本圣经要整全的概括、了解、明白。这样的话，你就不会现在遇到一个问题，看到一些经文，你产生矛盾疑惑的时候，那你就不知道该如何去解答。因为圣经这个清晰的经文中间似乎也有看起来相违背，与这些经文相违背的。如果你没有一个整全的观念，把这些经文相调和，那样的话你就会非常痛苦与矛盾。所以这就是唐崇牧师提到的总原则解经。第10，一切信仰上的争论、教会会议一切的决议、古人作者的意见、人的教导、个人属灵的领受等事物，都当以圣灵在圣经中所说的话为最高裁判，如此裁决，我们都当臣服。圣灵在圣经中所说的话作为最高的裁判。天主教他们不是不相信圣经，他们是不唯独圣经。他们是相信什么呢？他们的信徒严格来说不是相信圣经，他们的信徒是默信。什么叫默信？就是教会讲什么怎么讲，信徒们就怎么去信。那教会他们把教会分为2个层次，第一是普通的教会，所谓大公教会；第2层次教会叫做教导型的教会。什么叫教导型教会？就是以教皇为主的，加上这些大主教以及他们这些比较上层的人，他们来去考察圣经，他们考察教会的传统，定下了一些规条，所有的人都要无条件的相信。但是基督教新教不是这样的，宗教改革之后要求相信说宗教或者是人的良心唯一受约束就是圣经，人的良心自由的，不受圣经的约束，不受一切的约束。这个观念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诸位弟兄姊妹，我们是相信唯独圣经的。我们和天主教不一样，他们除了相信圣经是无误的，同时他们还相信教会历来的传统也是无误的。那教皇的传统会发生矛盾怎么办？前任教皇这样说，后任教皇那样说，前说后不算怎么办？以现任的教皇他所说的这一切那就当做绝对的权威，或者是他们把这些错的东西都无条件的相信接受，所以他们的信仰是非常混乱与矛盾的。我们的信仰不要是如此，我们是相信唯独圣经的，这个观念非常重要。所以诸位弟兄姊妹，这一讲就是我要分享的一个重点，从使徒这个词 apostolos 一直讲到圣经论，愿我们里边都有唯独圣经的观念。我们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将这个借着清教徒他们花了这么6年左右的时间写下的威斯敏斯特公认信条，来给我们今天整整将近500年之后的我们仍旧带来益处和帮助。主耶稣求你能够来去
顾念你的众教会，愿你的众教会都能够回到圣经，委身圣经，能够将信仰的架构能够建造在你的圣经的根基上。愿你的名在你的教会当中得到你当得的荣耀。愿你的教会都高举你的圣经真理，将你的圣经真理，就是你所启示给我们来去启示你自己的那本介绍信，那当做绝对的权威来去过我们信仰。来去作为我们信仰和敬虔生活的最高准则。愿真理能够归正我们，使我们也有一个动力愿圣经的真理成为一个动力，来去帮助我们过一个圣洁敬虔的生活。这样祷告，奉主名求，阿门。不好意思，做一个补充。这个威敏斯的信仰告白到今天呢是有400年左右的历史不是将近500年。